油腻哥不油腻，一个把篮球当故事讲的解说。7月18日，哈里尔更新了自己的社交媒体，简单的黑底白字，但哈里尔的悲伤溢于言表。也有报道称，他因紧急家庭事件离开了奥兰多，在返回的途中，他也写道：“别担心，祖母，你的孙子在路上。”那所谓的家庭事件也不得而知。祖母对于哈里尔有着非同寻常的意义，是祖母在背后一直支持他。哈里尔最终走上了职业篮球道路，来到快船的哈里尔充分展现了自己卓越的才能，爆发力强，篮板拼抢积极，防守凶悍，进攻合理。作为替补的哈里尔与路威撑起了快船替补席的火力，由伦纳德和乔治领衔的快船目前战绩仅仅排在湖人之后，这很大程度上得益于板凳球员的深度。虽然哈里尔不占球权，勤勤恳恳，但他的地位和作用并不比两位巨星低。他在场上积极热情的表现，在带动场上气氛的同时，也维护了更衣室良好的环境。就是这么一个场上积极拼抢、球风凶悍的球员，场下却是一个顾家的大孝子。2015年选秀时，就因为祖母身体不适而没有到场，祖母是他一生中最重要的人，而如今需要他的出现，他便义无反顾地回到祖母身边。祖母是牵挂，也更是动力。生活不止于篮球，也高于篮球。我们似乎总是在得到着什么，同时失去着什么，但更重要的是，我们要珍惜眼前的人。愿哈里尔祖母早日康复，哈里尔也可以早日回归赛场。祖母在电视机前看到你精彩的表现，也会欣慰地笑起来。篮球油腻哥，记得点赞转发加关注哦。